等了又等，盼了又盼 ，F-16V Block 70终于要来了。在3月份的时候就有消息称 F-16V 会在9月底台，但当时的情况有点模糊，还不确定是真是假。现在火力军可以很明确的确定这是真的。洛马现在已经完成 F-16V 的飞行测试，预计2026年第4季与2027年第1季将是 F-16V 的交付高峰期。那么 F-16V 为何能9月准时抵台？台湾是否做好了接收准备？这款被称为最接近5代机的4代半战机，性能到底如何？F-16V 9月底台，这话可不是说说而已。4月下旬，在洛马第1季财报议会中，财务长斯科特就表示，台湾和摩洛哥采购的 F-16V 在飞行测试中遇到一些问题，需要重新调整，导致先前交机有所延误。但现在飞行测试已经成功完成。斯科特甚至表示，最快的话4月底就能交付首架战机。只不过在议会中，斯科特并没有明确说明是台湾还是摩洛哥。就以上消息来看，后续的交付时间不会发生太大的改动，飞机能造，钱也付了。接下来的问题是，怎么把这66个价值上亿美金的宝贝疙瘩完好无损地运到台湾？总不能塞进集装箱走海运，唯一的办法就是自己飞回去。当 F-16V 在南卡罗来纳州格林维尔的工厂里举办完交付仪式后，它并不会立刻飞走，还要留下来，必须完成美方政府接收飞行和洛马公司的联合中测。在这个极其繁琐的阶段，台湾派驻在美国的凤翔专案小组、驻美代表处的军职人员以及空军接收小组的专家们会拿着发价书和规格表进行对标。他们要联合美国工程师确认飞机传感器、航电软件、电子接口，甚至机身上的铆钉必须100%符合当初签合同里的规格。一切确认无误后，最刺激的环节来了：跨太平洋飞行。F-16V 只有1台发动机，飞越连个落脚点都没有的太平洋。一旦发动机在半空中出现一丁点故障，直接就是喂鲨鱼。这对航线规划和油料保障有很高的要求。一般情况下，战机会从南卡罗来纳州起飞，先横跨整个美洲大陆，到达美国西海岸，稍作休整后，正式开启跨洋之旅。第一段飞向夏威夷的珍珠港、西卡姆联合基地，第二段从夏威夷直飞关岛的安德森空军基地。关岛是这次飞行任务最核心的枢纽，地下拥有庞大的燃料储存能力，大约能存6600万加仑的航空燃油。这也是这批 F-16在飞返台湾前的最后一次落地休整。最惊心动魄的则是空中加油。从南卡罗来纳州到夏威夷，距离接近8000公里 ，F-16V 腿再长也飞不过去，需要接受空中加油。还在气流颠簸的太平洋上空，极其考验飞行员的技术。加油任务全程将由美军的 KC-135或者最新型的 KC-46。在美军内部，这种模式叫 Dragon Red 成龙飞行。考虑到美军在中东、欧洲疯狂调兵，官方加油机任务极其繁忙，美方很可能会动用像 Omega Air 这样的民营空中加油服务商。他们的 KDC-10大型加油机具备硬管加油能力，只要钱给够，指哪儿飞哪儿，能大幅提高飞交任务的灵活性。在这个过程中，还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问题：按照国际军售的规矩，在战机正式降落台湾空军基地并完成最后验签收之前，这些飞机在法律上依然属于美方资产。如果在半路掉进海里，算美国的。所以这一路上，战机通常由经验丰富的美军飞行员亲自操作飞行。台湾选拔出来的王牌种子教官坐在双座机的后座上，实地体验这趟跨洋飞行的导航策略，与复杂气象应对，当一个安静的看客。按照计划，首架战机降落的终点定于台湾东部的台东制航基地，到时候制航基地就会进行一次隆重的接机仪式。台湾的军政高层悉数到场，闪光灯闪成一片。之后，飞机被拖进封闭式的机库中进行解封测试，并进行洗白白换衣服，换上台湾空军特有的低湿度迷彩方案以及专属的太阳神队徽，正式入列服役。战机的引入仅仅是战斗力形成的第一步。为了承载这66架精锐战机，台湾军方在台东制航基地进行了一场基础设施大洗牌。在台湾空军序列，以前的台东制航基地算是新手村，部署飞行训练连队，停的都是 F-5教练机，主要任务是培训刚从航校毕业的新手飞行员，被称为老虎之家。但现在不一样了，制航基地已正式改组为第7战术战斗机联队，专责担负台湾东部空域的防空任务。为了保护这些金疙瘩，台湾可是下了血本，军方一口气斥资约37亿新台币，在基地里新建了24座高强度自动化抗炸的机库，具备独立的维修和整补功能。就算基地的跑道和主控室被炸毁了一部分，躲在机堡里的 F-16V 依然能加满油、挂上弹，随时冲出废墟作战。还有就是地下化避难设施的启用，这也是制航基地最大的地理优势。依托制航基地原有的狮子山地下机库，一旦防空警报拉响，新购入的 F-16V 可以迅速通过隐蔽的滑行道钻进被掏空的山体内部，据称足以抵御常规重型钻地弹的攻击。
好马配好鞍，好枪配好弹，配合新战机的入列，制航基地也正在扩建现代化的空对地导弹储存库，用来存放跟飞机一起买回来的 AGM-154、AGM-88 等精密打击武器。这些高爆玩意儿必须被妥善保护，预计到2027年，这些弹药库将全数完工并投入使用。除了基地部署买66架新战机，按照空军的标准人机比，至少会带来约100多名飞行员的缺口。这可不是找司机随便培训几天就能上岗的。为了填补这个缺口，台湾空军采取了同步培训、分批换装的策略。早在交机之前，首批选拔出来的数十名王牌种子教官就已经登上了飞往美国的航班，前往美国亚利桑那州的卢克空军基地以及莫里斯空中国民警卫队基地，接受美军原汁原味的高阶战术训练。在这里不得不提一个神秘的组织——卢克空军基地的21中队，这是台美军方长期秘密合作的一个飞行中队，完全是台资赞助的。在这个节骨眼上，21中队发挥了极其关键的作用。台湾教官在这里不是学怎么起飞降落，而是怎么打群架，如何利用 APG-83、AESA 雷达的多目标追踪能力，如何使用 Link-16 数据链进行多机多兵种的协同作战，这才是现代空战的灵魂。等今年9月份首机抵台后，这些镀金回来的种子教官就成为总教头，担负起传帮带的任务。同时，台湾空军已经在制航基地部署了高仿真度的 F-16V 全动态模拟机，让那些还没摸到真飞机的年轻飞行员在地面上就能提前把新一代航电的操作逻辑练出肌肉记忆，主打一个飞机还没到，人先准备好。能飞是一回事，维护又是另一回事了。新飞机虽然叫 F-16，但骨子里已经全变了，引入了全新的 F-10发动机以及大量娇贵的精密电子模块。台湾现有的后勤修理厂看到这些玩意儿也是两眼一摸黑，因此后勤体系必须进行全面的升级。为了不让这些 F-16V 趴窝，台湾通过台美专案办公室的协调，已经提前投入了数亿美元，采购了海量的非标准备件与消耗品零件储备，确保战机一入列就能立刻具备战备巡逻能力，绝不能出现飞机趴窝的现象。并且美方已经同意逐步向台湾转移部分关键的航电和发动机保修技术，并在台湾本土建立全亚洲首个认证的 F-16维修中心。地勤方面更是迎来了专业化的革命，新机型的保修机械扳手已经没那么重要了，更重要的是玩转电脑，涉及大量的计算机底层诊断与系统固件升级。为了防止台湾地勤修坏了核心部件，台美双方甚至建立了一条专用的远程技术支持加密电路。如果在制航基地遇到了极其复杂的航电故障死机，台湾地勤可以直接插上网线，通过加密电路向万里之外的落马工程师实时求助，获取及时在线协助。说了这么多技术和后勤，咱们终于要进入最硬核的环节 ：F-16V Block 70的服役对当前台海空域到底会产生怎样的影响？这批 F-16V 的性能大家应该都知道，我们就不多聊了。在动力方面 ，F-16V 扔掉了以前的老普惠发动机，换装了由通用电气生产的 F-110GE129大推力涡扇发动机，最大加力推力飙升到了近3万磅。那么大的推力就意味着 F-16V 在机背上挂着2个巨大的适型油箱，机翼下在挂着多枚重型空对地导弹的情况下，依然能维持着爬升率和瞬间盘旋能力。在格斗中，能量管理能力意味着飞行员可以更加从容地执行高技力过载动作。不过这批战机最大的卖点就是机头里的 APG-83 主动电子扫描阵列雷达，这玩意儿给 F-16V 带来了跨代级的探测效能。APG-83 和美军 F-2 的 APG-77 以及 F-35 的 APG-81 雷达在底层逻辑上共享了大量的软硬件架构和信号处理算法。在针对雷达散射截面积为3平方米的标准目标时，发现距离可以达到180公里以上，理论上的最大扫描范围甚至能到370公里。对地打击也是一绝 ，APG-83 在几百公里外对着地面扫一下，就能在屏幕上生成一张类似于黑白摄影照片级别的地面测绘图。不管是地上的防空导弹阵地，还是海面上移动的军舰，它都能全天候不受云雾影响的精确定位。当然，现在空战打的是电磁波，电子战才是真正的决胜点。台湾 F-16V 配置的 ALQ-257实现了与 APG-83 雷达的脉冲对脉冲互操作性。以前的战斗机，如果你要释放强烈的电子干扰去掩护自己的雷达也会很难受。但 IVEWS 不一样，由于全数字化的精密控制，它的电子干扰电波和雷达探测电波可以在同一个频率段内以微秒级的速度交替工作，同步进行而互不干扰。抛开单机性能不说，单看数量，这就是一股极强的实力。随着这66架全新战机在2026年至2027年间陆续全部到位，再结合台湾现有的那141架已经升级完成的 F-16V， 台湾将拥有总计207架 F-16V， 207架顶配或者准顶配的4代半战斗机。这个规模在整个亚太地区都是首屈一指的，日韩都倒吸一口冷气。这个数量已经超过了欧洲许多北约成员国整个国家空军的总和。庞大的同行机队意味着极高的损失容忍度，打下一架还有200架，更能在后勤保障、零件互换和训练规模效应上产生极大的成本优势。
顺带一提，凤翔专案代表的不仅仅是军火买卖，更是台美军事同盟关系进一步提升的体现。首先就是数据链的整合，这批新战机装备了 Link 16数据链，甚至预留了下一代 Link 2的接口。这意味着台湾的 F-16V 不仅能和自己的预警机通信，它甚至能直接无缝连入美日的战场战术网络，实现态势共享。洋洋洒洒分析了这么多，咱们最后把目光收回来，聊到最现实的问题。F-16V 入台最大的问题，其实在未来能否在短时间内完成剩余65架战机的接装任务。根据洛马公司的排产计划，只要不再出什么意外，2026年底前预计交付给台湾的数量可以达到10至12架，而66架全数交付的终极目标，则设定在2027年年底之前。洛马的压力不是一般的大，具体情况如何，我们拭目以待。就结果来看 ，F-16V 的确是台湾需要的，但这笔交易真是一波三折，中间经历了各种离谱操作。20世纪90年代，台湾空军一口气从美国买到了150架 F-16，配合法国的幻象2000，加上自产的 IDF 金国号，在亚洲这边这个实力相当不错。不过到现在，幻象2000变成了法国奢侈品，维护费用高得离谱 ，F-16也已经老旧。金国号的实力还可以，但跟不上五代机时代。机队更新的压力已经到了火烧眉毛的地步。一开始的时候，台湾最想要的不是 F-16V， 而是 F-35这种五代机。美国这边不卖，担心局势升级，或者 F-35机密泄露。美国人的态度很坚决 ，F-35没有 ，F-16你要不要？我给你搞个魔改版。于是，在2011年左右，台湾先是启动了凤翔专案，把手里现役的那140多架老 F-16全部升级到了 F-16V 的规格。这还不够，老飞机升级，机体寿命终究是个硬伤。而且 F 机队退役后，兵力规模出现了巨大的缺口，光靠升级旧飞机根本填不满这个窟窿，必须买新飞机。于是，在2019年，美国政府正式点头，批准向台湾出售66架全新原装的 F-16V Block 70，也就是凤翔专案。这是台湾近20年来最重大的单笔军购案。台美军事合作从单纯的给你修修飞机、卖点零件，跨越到了深度战术资产转移。买66架顶配战斗机，台湾花了2472亿2800万元新台币，折合美元大约是80亿。按照最初的剧本，这批 F-16V 的首架机应该在2023年就出厂交付了，但现实很骨感，这批飞机硬生生拖成了歌王。洛马公司为了给 F-35腾出位于德克萨斯州沃斯堡的超级工厂，把 F-16的生产线整个搬到了南卡罗来纳州的格林维尔，这就等于重新开荒。结果刚搬完，全球供应链瞬间断裂，各种航空级铝材芯片进不来，格林维尔工厂招不到熟练的技术工人，产量想都别想。其次 ，F-16V 不是简单的把老 F-16重新造一遍，它搭载了全新的数字电子战系统，全新飞行控制软件。结果在开发和系统集成测试的时候，雷达和电子战系统互相干扰，软件动不动就死机。这要是在天上飞的时候出现这种情况，那是要机毁人亡的，所以只能停下来让程序员改代码。为了解决延误，洛马紧急重金增聘了数百名熟练的航空技师投入组装，美方成立了一个专门的任务小组，不搞过去那种全部开发完再测试的老套路，直接改用螺旋式开发模式，分阶段模块化的验证软件。一直到2026年3月，台湾高层徐思俭带着一大帮代表团，满怀激动地冲进了格林维尔工厂，首架 F-16V 战机的验收飞行测试。这架出厂序号为6831的地形双座战斗机成功完成了各项注册。随后，顾立雄在立法机构被质询时，终于挺直了腰板，证实了这个消息。首架新造机出测顺利，预计在2026年第3季度，也就是9月份，将正式由美方飞行员驾驶飞越太平洋，降落于台湾台东制航基地。耗时数年，让人提心吊胆的凤翔专案，熬过了漫长的等待期，正式转入集装期。不管怎么说 ，F-16V Block 70入台的时间大概率不会变了，9月，但终究能起到什么作用？再过几个月我们就知道了。好了，这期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大家对台湾这批 F-16V 有什么看法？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大家一起讨论。最后别忘记点赞关注，我是火力军，下期见。好的，各位观众朋友们，我们频道一直在聊真实的军事资讯和武器装备，后台也经常有朋友问，有没有值得推荐的入门级模型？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款近期接触到的产品。首先，它的外形还原度做得相当不错，比例准确，武器上的一些关键细节和标识也都有体现，材质也说得过去，拿在手上有不错的分量感。其次，它具备一定的可动性，对于理解基础操作原理有一定帮助，让它不仅是个静态摆件。综合它的做工和可玩性来看，价格确实比较亲民。对于想入门模型收藏，或者单纯想在桌上贴一个摆件的朋友来说，是一个性价比很高的选择。商品链接已经给你们上了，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自行了解。